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MJ。今天推荐4款效率核武器，颠覆你的工作方式。第一个 eSearch， 这是一个极其强大的截屏工具，只需要框选你的电脑屏幕就可进行 OCR 文字识别，以及直接以图搜图查找图片来源或者进行图片翻译，直接把翻译后的文本覆盖在原来的位置上。当然还有一些比较简单实用的功能，比如区域录屏固定图片到屏幕上或者二维码识别等等，简直是一个万能百宝箱。第二个陌刀，所有人都可以开发 App 和网站的时代来了，陌刀可以帮你用最简单的方式设计 App 和网站的原型。比如我想做一个视频数据检测的网站，来查看我的视频互动数据，我就可以直接点击工具栏里的 AI 按钮，把自己的想法输入给它，很快就能给我生成一个像模像样的原型图。AI 还能帮我生成组件，我直接让它给我做个电子时钟的组件放在左下角。组件大了小了，字体不行或者颜色不对，也通通可以叫 AI 来帮忙调整，完全不用自己动手。你可以用 AI 做很多个页面，然后用闪电标把它们都链接起来，这样当你演示这个原型的时候，就可以像一个真正的网站一样，通过按钮进行跳转网页了。结合使用 Cursor 之类的 AI 编程工具，你还可以直接将这些原型图变成真正的网页，做到无门槛开发 App 或者网页。在陌刀的素材广场里面，还有大量产品经理制作的原型图模板，质量非常高，全都可以一键点开套用。如果你做了一些不错的原型图素材，也可以上传到这里，有人用你就能得到分成，轻松获得税后收入。零基础入行，产品经理就用陌刀。第三个沉浸式翻译，浏览器必装的一款翻译插件，可以直接对网页进行双语翻译，既能提高你的外语水平，又能让你及时对照原文，避免理解出现偏差。能翻译网页也能翻译 PDF 文件，本身自带众多翻译服务接口，我非常推荐其中的质朴 GLM 翻译，无需付费就可以享受高质量的大模型翻译，效果特别好。第四个 Quick Look， 这是所有 Windows 用户都应该收藏下载的黑科技，选中任意文件，按住空格立马打开文件预览，松开关闭预览，完全不用等其他应用打开，支持图片、视频、音乐、压缩包、PDF， 安装扩展插件之后还能支持 Office 3件套。OK， 以上就是本期视频教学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你觉得这期视频对你有所帮助的话，千万别忘了点赞、订阅支持一下。我是 MJ， 我们下期再见。